尊敬的各位主持大法师们，尊敬的嘉宾们，尊敬的世界各国的佛友们，欢迎莅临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举办的2015年马来西亚悬疑综述大型现场解答会。作为世界和平大使、世界华人的心灵导师，卢军宏台长20年来无私奉献、慈悲付出，度化全世界1000万佛友步入佛门，人心向善，佛果长存。卢军宏台长舍己无畏，妙法示现，普度苍生，白话佛法智慧圆融，启迪人生，大爱无疆，和平之光利益众生。无数佛友结缘心灵法门之后，破迷开悟，改变命运，创造无数人间奇迹。卢军宏台长也被誉为活菩萨、观世音菩萨的化身。至今，卢台长亲赴亚洲、欧洲、美洲、大洋洲等30多个国家和地区，举办近百场弘扬中华文化与佛法的大型演讲，在全世界掀起一股学佛修心的浪潮，并被世界各国的媒体关注与报道。近年来，卢台长在世界各地的为救度众生与世界和平的贡献与努力，广受国际社会的肯定与赞誉。2012年，英国伦敦世界宗教联合大会授予卢军宏台长世界和平奖及世界和平大使殊荣。卢台长还应邀登上哈佛大学讲堂弘扬佛法，并在英国国会上议院获得颁发英联邦民族社区特别贡献奖。意大利久负盛名的锡耶纳大学任命卢台长为荣誉客座教授。卢台长还获得马来西亚皇室赐封拿督终身荣誉爵位，并在联合国、美国国会、德国柏林、美国宽容博物馆等地举办的世界和平会议上多次获得世界和平奖项。卢台长还作为特邀嘉宾，与高僧大德、佛教领袖一同出席2015年联合国卫塞节庆典。应联合国大会主席邀请，在联合国总部出席2015年联合国大会和平文化高峰论坛，使佛教精髓与和平理念走向世界。近年来，心灵法门之花在马来西亚遍地盛开，卢军宏台长心系大马有缘众生，多次来到马来西亚弘法度众。这次卢台长不辞辛劳，特别在马来西亚举办2场悬疑综述现场解答会，与大家共沾法喜，共沐佛光，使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之光普照有缘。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成全，也特别感恩来自马来西亚以及世界各国的法师们、佛友们、义工们，感恩大家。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恭请尊敬的卢军宏台长。请卢台长接受佛友敬献的鲜花。
佛光普照遍马来，心中智慧学如来，普度众生随缘来，人间正法明如来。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的观世音菩萨，感恩龙天护法十方三圣一切诸佛菩萨，感恩各位嘉宾法师和来自全世界的佛友，马来西亚的义工佛友们，感恩你们护持今天殊胜的法会，谢谢大家。人间争斗不断，心中烦恼不断，身体病痛不停，感情痛苦不让，每天有多少人他们活在化疗和放疗生不如死的病痛当中，每天又有多少人失去家庭，失去孩子，成了自己孤身一人。在人间想做的事情做不到，不想碰到不想做的事情天天要做，这就是佛法讲的求不得苦和冤憎会苦。喜欢的人爱的人偏偏要离开，每天有50,000婴儿啊，母亲苦等10月怀胎，最后胎死腹中，痛不欲生，这就是爱别离苦。所以这个人间的烦恼道，因为没有菩提的智慧，所以人间就成了痛苦之地。因为在人间我们失去了菩萨的智慧，人间就变成了五浊恶世。所以只有学佛的人才能去除烦恼，只有真正把自己的心交给菩萨交给佛的人，才能超脱六道。现代人财富在增加，但满意感天天在下降，拥有物质越来越多，但是快乐感越来越少，沟通的工具越来越多，但感情交流却越来越少，认识的人越来越多，但真诚的朋友却越来越少，家里什么都有，就是没有好心情。精神是学佛人的基础，快乐来自于你的想通和开悟，痛苦来自于烦恼，要学会少贪少烦恼，少欲知足，是为本啊。一滴木汁，木汁跌落在清水里，水就会变成黝黑黝黑的，但是你把一瓶木汁洒在大海里，大海居然还是蔚蓝色，这是为什么？因为两者的度量不一样，宽容别人就是度量，谦卑自己就是分量，
这两者合起来就是一个人的修养和他的人生的质量。我们不可能要求这个全世界的人都有同样的一种境界，我们不能因为我们善良的心没有被别人重视，我们就放弃了自己那颗纯洁善良的心啊。学佛人一定要记住，当你没有被别人认可的时候，遇到挫折的时候，你要任性，你要有忍辱心，忍辱才能精进。记住台长接下来这句话，对那些把玉石当成石头的人，你们在生活当中要宽容地笑一笑，你宽恕了他们，你就超越了被别人对你的伤害，得到了解脱。大家这句话听得懂吗？你宽恕了别人，你就超越了别人对你的伤害啊。从前有三个兄弟，他们呢想知道自己的命运，于是呢他们就去找了一个智者。这个智者呢听了他们三兄弟的来意之后说，哦，在遥远的天蓝国啊，在这个大国寺里边有一颗价值连城的明珠，它叫夜明珠，如果你们去取的话，你们会怎么做呢？大哥首先说，我生性淡泊，夜明珠在我的眼睛里只不过是一颗普通的珠子，所以我不会前去拿。二弟挺着胸脯说，不管有多大的艰难险阻，我一定要把夜明珠拿回来。三弟则愁眉苦脸地说，去天然国路途遥远，而且诸多风险，恐怕还没有取到夜明珠，我人就没有命了。听完他们的回答，这个智者微笑地说，哈哈，你们的命运不就是知晓了吗？大哥生性淡泊，不求名利，将来很难荣华富贵，但也正因为自己的淡泊人生，他会无形当中得到很多人的帮助和照顾。二弟性格坚定果断，意志刚强，不畏困难，预测你的命运前途无量，也许会成大器。三弟性格懦弱胆怯，遇事犹豫不决，恐怕你命中注定难成大事。人的性格影响着我们人生一生的命运。你们记住台长告诉你们的话，当你们在播种行为的时候，你们收获的是习惯。你们播种了习惯之后，你们收获的是性格。当你们播种了性格的时候，你们收获的就是命运啊。所以一个人的命运就是由于自己不理解，
这种不好的无名习惯造成你一生的坎坷呀。所以台长告诉大家，中国传统文化早就讲过，叫积形成习，就是你的行为累积就会成为这个习惯。积习成性，积性成命，这些都说明了性格的重要。所以一个人的性格决定了一个人的命运，不同的性格决定了不同人的命运。希望我们学佛人心胸要开阔，要想得通，哈哈一笑，人间何处没有芳草啊。我们在学佛和生活当中要注重培养自己性格当中的善良的成分，特别是年轻人正处在性格形成的时间，就要从小事注意起，行为要当心，养成慈悲众生的行为和习惯，形成善良乐观的性格。但是现在有很多的年轻人好坏不分，性格倔强，很多父母亲为了孩子好，让孩子多学点本事，但是孩子不理解父母亲，还要埋怨。告诉大家一个小笑话，一个小女孩打进电台的热线，要给妈妈点一首歌。主持人说，小朋友，你为什么要给妈妈点歌呀？小女孩说，妈妈很辛苦，每天忙着带我去学钢琴，又要画画，又要跳舞蹈，还要陪我做没完没了的家庭作业。主持人说，真是个懂事情的好孩子，你想点一首什么歌给妈妈呀？小女孩说，我点一首辛晓琪唱的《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呐。所以很多人为别人的付出，当对方不能理解的时候，你就受苦了。无论我们属于何种类型的性格，只要我们具有善良性格的特征，就能够创造属于自己的成功的七彩人生，那就是佛法人生。有两个和尚，他们呢住在两座山里面，一个叫一休，一个叫二休和尚。大家都听到过一休，没听到过二休。今天台长就告诉你们，这两座山上都没有水的，因此呢，两个和尚呢都要到山下一条小溪呢去挑水。那么水呢，必须要存很多，才能够我们山上很多的那些那个法师啊在上面在吃。但是呢，久而久之呢，一休和二休呢就成为了一个非常好的朋友。时间呢，在每天的挑水当中呢，已经过了5年了。有一天，二休呢，像往常一样到小溪当中去挑水，他发现呢，一休竟然没有出现，一直等啊等啊，每一天都等不到，又等了1个月，一休还是没有出现。这个时候，二休就担心了。会不会这个一休
小和尚生病了，我要去拜访他一下，看看能帮什么忙。这时候他就上山找到了一所所在的庙宇，却发现一休和尚正在庙前呢打太极拳。他吃惊地问一休，你已经一个月没有下山去挑水了，为什么你没有挑水还有水喝呢？一休笑呵呵地把他带到了庙宇的后院，指着一口井说，这五年来我一直想寻找一个水源，我挑完水之后，我完成功课，我都会利用空间时间呢来这里挖口井。现在我终于挖了一口井，从现在开始我再也不用下山去挑水了，所以我才有时间打打太极拳念念经。因此一休从此不要再辛苦劳累去挑水了，而二修却依然每天要下山没有休息，这就叫一不做二不休啊。所以智慧的人总是利用空余的时间来帮自己找到未来的希望，就像我们现在有空就念经，为了保护好自己今后将来不要得病，就像很多人要照顾好自己身体一样，利用空余时间多多的锻炼身体，让人生获得持久的精神力量和成功，靠的是你利用所有的时间做自己该做的事情。每一个时代都有修成的一大批菩萨，而每一个菩萨的修成都是因为他们当别人在吃喝玩乐的时候，他们在默默地修心，默默地度人，在帮助众生。当别人还不理解这个世界的真谛的时候，他们已经获得了人生的真谛。所以当别人痛苦才要去寻找人生真谛的时候，他们已经修成了菩萨了。人们常说心地善良，心就是一块宝地啊，心是本性，地就是一块大地。其实大地用人间的话讲，就是资源和你心中的宝藏啊，能够让我们获得五谷杂粮，所以这块地种什么它就会长出什么的地方。说心地就是说你心中有这么块宝善地，你无量的福德，无量的吉祥，无量的智慧，般若的慈悲，均是从你心地里长出来的。所以希望你们看好自己心中这一块唯一干净的宝地，那是你们慈悲之门和基础啊。很多人在人间什么都舍不得，所以他就背着沉重的包袱。有一个年轻人，他一个手残废之后，千里迢迢来见智慧大师。他说，大师啊，我是那样的孤独、痛苦和寂寞，我现在成了一个残废人，我长途跋涉
疲劳之极，尝尽了人间的辛酸苦辣，为什么我找不到心中的阳光呢？智慧大师问。那么请问了，你心中到底装的是什么呢？这位年轻人说，大师，我心中装的是我每天跌倒时的痛苦，每一次受伤之后的哭泣，每一次孤独时的烦恼，靠了他我才能走到你这里的。于是智慧大师说，好，年轻人，来来来，我把你渡过河，我们坐船去，我带你看一看。结果呢，大师带着这位年轻人渡过河之后，对着年轻人说，小伙子啊，请你把船扛着跟我赶路吧。这个年轻人很惊讶地说，智慧大师，他那么沉，我扛得动吗？是的，孩子啊，你扛不动他。你知道这个船过河的时候是有用的，但用过了河，我们要放下船赶路，否则它会变成我们的包袱，痛苦、孤独、寂寞和灾难眼泪，这些对人生都是有用的。手可以残废，但是你的心没有残废啊，你一直痛苦地忘不了这些，放不下这些残废，你就成了人生的包袱。所以放下它吧，孩子，生命不能背着太重的负担。想一想我们过去的痛苦，现在还有人背着，想不通，难过。很多人临死之前还要舍不得这个，舍不得那个，他怎么能够轻装待发上西天呢？所以很多人就是放不下自己的家庭，放不下自己的房产，放不下自己所有的一切。放下是智慧，执着是痛苦。学佛人追寻着智慧，那我们就要学会放下。痛苦和孤独，那在人间不可少；寂寞和灾难，那是一定会有的。这些东西都是人生宝贵的经验，它能使我们变得越来越清醒，越来越成熟啊！长见识，出智慧。所谓的吃一堑长一智，真的有难的时候你才能懂得这些经验对我们多重要。我们学佛人如果把人生的烦恼当作一个沉重的包袱背在身上的时候，那就会使我们无法负重前行，最后我们会被人生的包袱压垮。所以现在我们心中有菩萨，心中有佛，我们什么都不怕，好好的在人间还债，好好的在人间消业，无债一身轻。当我们能够进入菩萨的天，进入菩萨的境界的时候，你才知道人生只是我们的一段旅程啊。台长在广播里有一天呢，同修打进电话帮他弟弟看图腾，台长说他脑子里有灵性，晚上
不睡觉，怕人，啊，自言自语，自己还会笑，肠胃不好，走路的样子非常的怪。台长还说，因为他弟弟前世把一艘船弄翻了，让很多的人丧命，所以他今生才受到的这个果报，而且他很怕水。下面啊，最后他的这个人说，连冲凉他都怕水了，所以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录音，谢谢大家。麻烦师父，请看一位男生，88年属龙的，是我的弟弟。88年属龙的是吧？啊，是我弟弟。那我告诉你啊，现在在他的脑子上还有灵性，他经常晚上不睡觉。嗯。对对对。然后呢？啊，有时候怕见人，话都不讲，闷在房间里。有时候嘛，自己跟自己讲讲话，笑笑。对对，完全正确。啊，还有他的肠胃也不好。啊，是是。还有啦，他的走路的样子稍微有点怪怪的。啊，最近是这样。啊，他现在被灵性弄得蛮厉害的，你们现在赶紧许愿，给他小房子多一点。好，赶快，好好好。啊，你这个弟弟啊，他为什么会脑子这次有问题？他是过去他是在水海上工作的，他曾经把一个船弄翻过。过去前世。啊，前世前世。前世把船弄翻。弄翻的，所以有很多人死在他手上，那些都是冤魂在搞他，所以他这个人很怕。很怕水的应该。啊，对对对，他冲凉都不敢怎么冲凉的。对呀，啊，连冲凉的水他都怕，何况海里的水呢？他就是过去因为水有让他受伤过，所以他就怕得不得了。听得懂吗？啊，听得懂，听得懂。嗯，谢谢。所以我们学佛人要学会从自己受的伤害当中找出人生的方向，从痛苦当中找出人生的自我。来也匆匆，去也匆匆的人生，要寻找真正的佛性来解脱人间的苦难，不容易啊。多少人找了一辈子都没有找到，就这么一无所得地离开了世界，就像我们很多人的父母亲一样。我们现在找到了佛法，我们才真正的明白，若不来人间，怎知人生之苦啊。拥有就是失去，记住了，看见花开的时候要想到它会花谢，看到花谢的时候要想到花还会再开。我们到了人间就要想到为自己留条后路，我们到底在结束生命的时候要往哪个方向去走呢？拥有菩萨的境界，拥有佛的目标，心中克服人间一切的烦恼，这就是我们的精神力量。用这个精神力量支撑着我们的心，让我们共攀四圣，登上极乐呀。有一个西人叫弗莱明，他是一个穷苦的苏格兰农民。有一天他在田地种地的时候，听到附近传来哭喊声，他放下农具赶紧跑过去，想看看到底出什么事情了。他一看，原来一个小孩子掉到了粪坑里。弗莱明忙把这个小孩子快快地救了上来。第二天，在他家的门口，一辆崭新的马车从
很遥远的地方停到了这个农夫的家的门口，车上走下来一位优雅的绅士，啊，他自我介绍，我是这位小孩啊的父亲。这位绅士说，我要报答你，是你救了我的孩子的性命。这个农夫说，我不愿意接受任何什么报酬，这是我应该做的。就在这个时候，这个农夫有一个孩子跑出来了，绅士就问，啊，这是你的孩子吗？农夫说，是啊。这时候这个绅士就说话了，啊，我们来一个协议吧，你让我把你的孩子带走，并让他接受良好的教育，假如他能像他的父亲一样善良，我想他一定会成为一个令你骄傲的人。农夫居然答应了。后来这个农夫的儿子从英国的圣玛利亚医学院毕业，成为举世闻名的弗莱明亚历山大爵士，他就是我们常用的潘尼西林青霉素的发明者。数年之后，这个绅士的儿子染上了肺炎，是什么救活了他呢？就是潘尼西林。那个绅士是谁呢？就是英国的上议院议员丘吉尔，他的儿子就是英国二战时的首相丘吉尔。这个故事告诉我们，朴实善良的苏格兰农夫，他救人做出善良的举止，他不求回报，凭着做人的本能做了一件好事，竟给自己的孩子带来了良好的机遇，又由于自己孩子的成就医治了这位绅士孩子的，成为二战首相的丘吉尔爵士。一个普通农民的一点点的善良，竟然能给他这个世界带来重大的变化。所以善大于天，一善解百灾。我想大家都很善良，坐在下面，所以善良的人就无病无灾。希望你们继续善良，希望你们要用自己的善良用心去对更多的众生，那就成为了功德呀。做人要善于做出让步，一个能够干出大事情的人，往往只注重一个大事情，他在小事情都会做出很多的让步的。记住，这是为什么？因为你要完成的是大事，不能把自己斤斤计较在某一个小事点上，这样你减少了小事会给你心灵带来的压力和烦恼啊。学佛人要善于调节，当遇到挫折带来烦恼的时候，你应该迅速地转变环境，将这些精力转移到自己喜欢做的那些事情上去。一个人把愤怒和不满的情绪常常留在心中，就等于自己喝下了毒酒。如果我们做人能够及时地把烦恼
用宽容心、包容心、慈悲心来对待，一定会让你想通、想开、想明白。有一辆满载着学生的汽车出了车祸，当时车上很多的同学都受了伤，被抬到路边，边上的路人纷纷的前来帮助救人。有一个女士迅速的走到一个受伤很严重的学生旁，检查他的伤势。这个时候，一个男士也走到了这个女士的身旁，非常粗鲁地把她挤开，并大声地对她说：“让我来，我学过急救。”男士自以为能够解决受伤学生的痛苦，没想到学过急救的他却把这个孩子弄得痛得乱叫起来。女士看着那个男士手足无措的时候，上前拍了拍他的肩膀说：“这位先生，如果你需要一个外科医生帮助你的话，我就在你后面。”记住，我们很多人在人间吃苦，做错事情，就是不把别人当回事情，因为别人的文化知识都比我们可能高啊。山外有山，天外有天呐、啊。三人之中必有我师，十步之内必有芳草。要放下功高我慢，更不能自满自得，无视他人的存在。人的毛病就是看不起别人，才会让自己变得非常的愚痴啊！想一想，我们在家里有多少事情做错，不就是以为我们自己很能干吗？有的男的一看太太做菜很容易，不就是炒两下吗？你让他去试试看，鼓掌的怎么都是女士了。所以学佛人要懂得谦虚，要去除功高我慢，要生出平等心。台长告诉你们，很多人说：“台长啊，我怎么生出平等心呢？”记住了，去除功高我慢，看谁都很顺眼，因为你跟他们是一样的。所以这就是台长经常跟你们讲的，在天上啊，阿弥陀佛讲课的时候，有很多的人那个时候在天上，他都是菩萨了啊。那么菩萨呢，就跟你们现在一样啊啊，但是只不过我们在人间是学佛人，他们在天上都是菩萨。那菩萨也有个性，很好玩的。他们坐在下面听啊阿弥陀佛讲课的时候呢，大家还看来看去，看这是谁啊，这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哦，这是马来西亚过去修行的谁谁谁，我认识的。他们在天上也会思想不集中的，这个时候阿弥陀佛一看，那不行，意念一动，光芒四射，所有下面的人脸瞬间在几秒钟当中全部变成阿弥陀佛了。这个时候你看我，我看你，大家都是阿弥陀佛。所以你们没到天上去，你们不知道，其实到了天上，每个菩萨的性格不会改变的。你在人间什么性格，你到天上就是成了佛了，你还是什么性格。想一想济公活佛是不是还那性格啊，想一想弥勒佛是不是还是哈哈大笑啊，
每一个菩萨都有他的性格，所以在人间这个中转站就把他自己练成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菩萨的性格，那么到了天上我们才不会露出那些劣根性啊。所以任何事情能够做出善于让步的人，那就是中华文化讲的退一步海阔天空，给别人留个机会就是给自己留条后路，为别人想的人他自己就会知足啊。我们人在小的时候天天在长身体，但是我们现在长大了，我们不长身体却在长心眼长烦恼啊。小时候我们有多少烦恼，但是现在为什么越来越大了烦恼越来越多？因为我们的心在倒退，因为我们的心被贪嗔痴三毒所害，我们没有孩子那种纯洁了，我们没有孩子那些大方了，我们没有孩子那些天真，我们失去了孩子般的善良啊。因为孩子心中没有恨，而我们心中充满着仇恨，孩子心中没有嫉妒，而我们现在每天活在嫉妒别人身中啊。孩子的心如此的纯洁，爱着每一个人，而我们每天不是爱着别人，而是防着别人对自己的伤害，所以我们自己的命运才会变得那么无常态啊。所以自己的命运就会越来越无法控制，最后失去了自己的慧命啊。连抽烟喝酒我们也控制不住，每天要发脾气，看见漂亮的女孩子多看一眼，骂孩子骂太太骂先生，连自己的体重你都控制不住，你能控制吗？你还想控制你的命运吗？所以佛说了，生命在无常当中啊，希望学佛的人要学会克制，用什么方法来克制你，让你不做错事情得人生啊。告诉大家，守戒戒律就是我们的慧命。台长有一天一个女儿先前有子宫瘤和息肉，医生要求动手术，结果她念了小房子，子宫肌瘤和息肉都不见了，而且呢这个女儿呢开始求子啊。台长告诉她，你八九月份可能会怀上孩子，结果到了八月份的时候她真的检查出来怀孕了。下面给大家听一下录音。哎，师父你好。你好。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我这次打电话，我真的特别的感恩。上次您说我的女儿八九月份可能会怀孕，这次真的八月份我们查了一下，真的怀孕了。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灵的不得了。那个师父特别的激动，特别的不知道说什么了。就第一次吧，我们打进电话来的时候吧，是因为子宫肌瘤。有小息肉，后来呢大夫呢就让我们女儿呢做手术，后来呢我们打通师傅的电话了，师傅呢就说呢让他念经念49张小房子，后来他就是按照去做了。你看就念完了以后呢我们就去查了，就是子宫肌瘤不见了，息肉也没有了，我们真的特别的激动，特别的感恩。后来呢
师傅说他的那个妇科呢没有大毛病了。啊。他呢很想就是想要有一孩子，后来八九月您就说呢他八九月份可能就会怀上了。后来呢我们八月份的时候他真的感觉可能怀孕了，他就查了一下真的怀孕了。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傅。谢谢。一个人在世界上想成功靠着两点，第一点做事成功啊，一是做事情的成功，二是做人成功。记住了，做人不成功，你就算事业上的成功那也是暂时的。你一个人做人成功了，你事业上的不成功它也是暂时的。所以要做事做得好，先要做人。同样学佛要学得成功的人也要靠着两点，一是要靠着精进和自己的愿力，二要靠着你的智慧和你的慈悲心啊。英国首相丘吉尔曾经说过一句话，成功根本没有秘诀的，如果有的话那就是只有两个，第一是坚持到底永不放弃，第二就是当你想放弃的时候你回过头来再照着第一个秘诀去做。万事只怕有心人，这个世上无难事。人的心是最难把握的，当你有心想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你会不怕艰难，不怕困苦。通往山顶的寺庙的山路难行，有一位佛友，他气喘吁吁，爬得像啊，气喘吁吁，已经累得不得了了。当他看到在他的边上一个小女孩，为了到山上去拜佛，背着他一个弟弟从边上慢慢地走过的时候，他很同情地对这个小女孩说：“小孩子啊。”你要注意啊，你很累啊，你背得那么重的一个小孩。这时候你们没想到小女孩会非常不高兴地说，你背的是重量，而我背的不是重量，那是我的弟弟啊。所以慈爱那不是负担，而是一种喜悦和关怀，是无求的付出。想问一问今天在这里所有为大家服务的义工们，你们累不累啊？你们讲了响一点，你们累不累啊？因为你们有慈悲心，想度人，这就是你们的境界。很多人很愚痴，他并不是没有知识啊，而是指他在善恶的因缘当中不知道什么叫善业，也不知道什么叫恶业，所以他又造了新的业，加上他过去的宿业，所以造成了现世报。被人骂很愚痴啊。台长告诉你们，就是刚刚十一月底悉尼的音乐节，有一个25岁的女药剂师在那里疯狂的在跟着音乐狂跳，而且吸毒，当时吸毒死亡，而且有69个人吸毒被警察抓起来。想一想现在的年轻人的精神是多么的空虚啊，他们知道什么叫好什么叫的坏吗？
他们不知道啊，他们在残害自己的身体，他们不知道父精母血的肉身，你损坏了他，你是对父母亲的不孝顺呢、啊。所以因果报应，前世后因，一切众生都应该懂得我们为什么会做愚痴的事情，因为我们没有慧目啊，我们不懂得怎么样来改变自己，所以才会有人看不到将来呀、啊。想一想，在座的这么多年轻人，你们会去吸毒吗？你们会去吃喝嫖赌吗？你们是好孩子，你们是菩萨的孩子，你们是以后回天的人呐、啊。好好的学习才能天天向上，精进学佛才能攀登无上正等正觉啊。记住了，每天有很多人在绝望当中生存呐、啊。11月19号，就是上个月，马来西亚一名华裔妇女与丈夫发生口角之后，情绪激动，跑到离家不到1公里的巴生河跳河轻生了。她住在雪州沙雅南哥达肯文宁乌达玛，她是离过婚再嫁的一个妇女，与前夫有2个孩子，与后夫又生了2个孩子，就这么轻生死了。想一想，在今年4月份，在5级战母公寓槟城的18岁的华裔女孩忧郁症发，从家中的8楼往下跳，当场摔死。人生苦短呐、啊，心里的病难医，灵性不断，人要学会念经保护自己，学佛要化解人生的烦恼，才能摆脱我们心中的苦闷。好好念经，平安就是福，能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呐、啊。有一个地方，所有的居民他们都比平普通的人脖子要粗，因为一位医学家他感到很可怕，他要去调研，发现当地这个地方严重的缺点，他决定利用当地人集会的时间向他们指出这个问题和解决的方法。到了那一天，这个医学家来到当地居民的中间，当地的居民一个个好奇地看着他的脖子。有个人问，你的脖子长得这么奇怪，怎么又干又细呢？医学家说，不是我脖子不好，是你们脖子出毛病了，为什么你们不赶紧治疗还来讽刺我呢？那个人又说，哎，我们这里每个人都是这样的，没有什么毛病，我看是你的脑子出毛病了。医学家摇摇头，无可奈何地离开了那里。结果这个村庄所有的人都生病，医生都治不了啊。学佛人找到佛法，学会吃素念经守戒，但被很多人间的人看不起讽刺，说我们傻，说我们不知道自己多傻，没有聪明，我们就知道帮助别人。所以学佛人要坚持自己正确的方向，是一件不太容易的事情。而人间很多人错误的理念，如果
认为所有的人都说这件事情不好，可能你也会说不好。我们学佛人不要认为所有的人说他一定是对的，你要认为学佛是我们心中的真理，我们就不要顾及别人对我们的讽刺，坚定信念，让别人从你身上看到佛和菩萨。改变不了别人，先改变自己。榜样的力量是无穷的。今天是一个人间佛，站在任何人的前面，别人一定会称你是菩萨的。人的误解往往是没有搞清楚事情之前，不知道真相之前才会犯错误的。学佛也是这样，当你明白了学佛的目的，你才不会在人间常常的失误。台长说一个笑话给大家听听，你们听了好笑，一定要哈哈大笑，很有意思，好好听啊。清明节晚上，清明节晚上，有一个人在马路边上等车去上班，他结果呢忘了呢带钱，皮夹子没带，带钱，结果呢他就打电话呢，就是打想叫家里人给他送过来。马路边上呢有一块坟地，就一片墓地了，有一些人在烧纸钱。这时候呢，一个老头呢在那里烧完纸钱，看到一个人在马路边上彷徨地走来走去，这个老大爷就问：“你在干什么？”这个人一看，这老大爷在问他，没好气地说：“啊，我在等家里人给我送钱。”这个老伯伯吓得二话没说，砰砰砰砰就走掉了。走了几十米，突然之间大跑起来，越跑越快。后面这个小青年说：“大爷，你听我解释啊！”不鼓掌的了。要理解众生，才会为众生付出；要理解自己，才不会迷失人间的方向啊！小学会把人间吃的苦和难当作一个资本，不断地从苦难当中获得快乐，就犹如很多的母亲为自己孩子吃苦的时候，她能想到我今天为孩子吃苦，但是孩子长大之后能够成人成才，所以他从苦难当中获得了希望和快乐。我们学佛人每天在念经、在许愿、在放生的时候，要看到希望。当别人在苦难中煎熬的时候，而我们已经超脱了这些烦恼和忧伤，所以要学佛就要看到未来。良好的心灵是对你健康的起着积极的作用，是任何药物都无法替代的。恶劣的心情，那会影响你的身心和健康，犹如这是一个丑恶的病根一样。其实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能够保持一个良好的心态，那就是一个砝码握在我们手中，那就是我够了，我有了，我可以了，我没有关系。珍惜拥有的，不求自己没有的，你就能获得良好的心态。所以现在很多年轻人给自己定的抱负太大，
期望过高，使自己根本无法达到现实。他们痛苦、难受、烦恼，认为自己无能，情绪低落。有的人做事只要求尽善尽美，所以在人间的一切日常生活当中，为小事而怨天尤人。如果我们把目标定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当中，我们不仅能够轻而易举地实现，我们的心灵也会得到满足。希望所有的学佛人不要功高我慢，放下自己心态，好好学佛。今天拥有的我用感恩心，今天没有的我也不求，这一切都是缘分。好好的随缘，好好的顺缘，好好的把缘分抓在手上，我们在人间就要做成像菩萨，以后才能跟菩萨在一起。我们在人间天天做好人，我们下辈子才能投人。如果在人间天天做恶事，你就是个鬼，所以你下辈子还是做鬼。想一想，菩萨佛怎么会接受我们在遥远的未来？因为我们在人间已经是菩萨，已经是佛了，所以你未来才能跟菩萨跟佛合在一起，永远在一起。时间关系，台长今天给大家开示只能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我知道大家很喜欢听台长讲，这其实也是我自己啊一种积极的心态啊。我知道说不定也有人不喜欢听我讲了啊，请不喜欢听我讲的人举手。你看我开心了吧，我当场表演看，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好心态啊。请大家喜欢听台长的人鼓掌。你说是不是法喜充满呢？我为什么要去想象今天坐在里边至少有10个人没鼓掌，或者有20个人他不愿意听台长讲？没有关系，我没看到，我不在乎，我无所谓。我知道我自己应该做的那叫正能量，我知道那些负能量不要影响到你们的身体。看见了吗？今天的结束要比昨天的掌声多出一倍响啊。所以台长最后告诉你们，人间的快乐是你们自己找来的，人间的悲伤烦恼也是你们自己造成的，不要去怪别人，调整心态，好好生活。人间不是我们永久居住之地，它是一个中转站，可以从人间到最高的我们的啊正等正觉修道，也可以下地狱，就是看你自己这颗心好好的跟着观世音菩萨学佛修心，以戒为本，好好修心，让境界真正的修到无上正等正觉。谢谢大家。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感恩卢军宏台长为我们带来的精彩开示。再次感恩大慈大悲的卢军宏台长。